非常非常爱，渴望零距离，欢迎我们收看新的一期啊，为大家坦克世界解说，我是舅们最爱的小冲冲，打完铃钟啊，今天要给舅们带来暴风的视频啊，暴风的视频。然后本来我们之前的视频都是分不同的平台啊，有的平台是放合集啊，有的平台是放单集，但最近这段时间我们都在放单集啊。但是更新的数量是没有变的，都是一天2集视频啊，2场视频。合集有合集的好啊，合集的话就是大家吃，基本上不管你是吃中午饭还是吃晚饭，能踏踏实实吃一顿饭。然后单集的话，吃一顿饭有点紧张啊。那个10多分钟、10来分钟左右的话，适合睡前啊，就听这一段，正好10来分钟就睡了，是吧？我反正就觉得这样啊，就吃饭的话大概20多分钟够用啊，对吧？你开吃的时候就点开啊，你也不用看我说什么，你就听就行了啊。然后聊回场内啊，这个大哥也是采取一个手势啊，先蹲一下支援自己家的这个眼车啊，这个位置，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觉得自己车身比较大啊，还是怎么样，他压了棵树就不太好了啊。我会蹲到那个草丛没毛病啊，但是他可能觉得自己车身比较大，所以还多补了一棵树啊。但拨了补棵这树谁搞你啊？然后这个位置我们前几天视频也都做过介绍了，现在不流行这道横梁死的人太多了啊。你看132现在蹲到这条侧翼啊，对面眼车也是蹲到这个内线里头啊，这个位置肯定是有人的啊，只不过看不到而已。对面送了一辆小车，我们家中坦线人更多一些，继续静默吧。92还没有亮点啊，对，92亮过了啊，亮过了在中坦线。132效率值也不低啊，可以。小4号，暴风这个车大家也都在，我觉得这暴风这个车是最坑人的，就好多那个什么知名作者或者说高效率值的这种大神级玩家都推荐说这什么 T0 是吧？我前几天终于在 B 站上看到有人说话了，说实话了，对吧？你千万别听那帮效率值特别高的人跟你说什么 T0， 对吧？他行你不行，你知道吗？是吧？就跟你问买车时候你要买什么？我得买 BBA 是吧？奔驰、宝马、奥迪是吧？我他妈一共就10万块钱，对吧？后面我连10万都不到，一共他妈就7、8万，就买个家用车，你跟我调 BBA， 是我还不知道奔驰、宝马、奥迪好开吗？对吧？我还不知道它有面吗？对吧？问题不是那么回事儿啊，对吧？老子日子过不去啊，是吧？这暴风这个车就，对吧？巨费操值，高手指向性，完全是高手指向性。它当然，它能自己侦查，能当眼车侦查，也能爆发，也能当中展爆发，很强。这个车真的是强，但是问题是你行不行？你不行，这个车你不行，这车就是废物，懂吗？你开这个车就是送的啊，就是你既不能点亮，也不能侦查，对吧？人家是什么事儿都行，你是什么事儿都不行，这个车，对吧？所以别这么搞啊，对吧？别这么搞啊！我完全不推荐，对吧？如果您再问我说大家这车值不值得买，我跟你说你别买啊，你别买，你买了它干嘛呀？对吧？你是过日子，你还是，对吧？你还是说自己娱乐呀？这车你娱乐的话费死劲了，对吧？头疼死你！你没有什么太好的游戏体验，这个车，对吧？你需要很高的效率值的铺垫，我觉得至少1200以上吧。你才能很舒服的掌握，不然的话你只能掌握其中一项，你没有办法融会贯通，把这个车的完全实力都发挥出来，对吧？然后你还需要给它准备乘员，准备配件，对吧？你需要去调试它很长的东西啊，很多东西你早失去了耐性了。然后再说挣钱这个事情，挣钱的车太舒服的车太多了，对吧？能过日子的车太多了，你没必要因为这个车打钱或者怎么样，这车打钱太累了，是吧？所以说，对吧？考虑吧，好不好？考虑吧。你看这圈儿，我反正用这个圈儿我就脑袋疼，兄弟们。然后我跟你说，你说大家这个车圈这么脑袋疼，我增加它的输出能力不就行了吗？增加它的瞄准能力不就行？问题是你还要干侦查的活呢。是吧？你还要干侦查的活，你不能对它的数据，而且不能对它的这个缩圈的数据，你知道吗？
再补一发啊。所以说这个车就挺难的啊，挺难的。我也玩了很长一段时间啊，好玩，但是不玩，累啊，心累。在贴边找一个双草的地方啊，一发、两发啊，穿了一发，亮点赶紧溜哦！对面4号可能会拉过来。132，哎呦，132亮了就没了啊！不亮还有机会，亮了就肯定是废了。他是开炮了还是怎么样啊？已经是被4号抢点的，没办法啊！刚才我们去收那个斯柯达时候，那个草丛找的单包了啊！这我觉得142的死跟我们有一定的关系。我们其实可以不亮啊，把那2发炮弹打出去。4号可能还有所顾忌，对吧？我们一旦亮了，你尤其是亮了之后你跑了，4号呢完全是无所顾忌了，就直接疯狂的往前扑了。你如果说4号不往前扑的那么严重的话，他可能趟一脚，132可能还能跑，是吧？4号再往前拉，大哥看看小地图啊，兄弟！一发，哎呦，水了一发啊！但是好在这回没有亮啊，所以说也不算亏。后置还有一个 KRV， 前面这一大坨感觉卡住了啊！对面是积攒的兵力越积越多，我们家队友反而都是残血，不好搞了。小4号往后倒，想过来抓我们吗？应该没有这个实力啊。要双草一发，4号没了，哎，舒服。又补了一个破机头啊！破机头这是过来找我们的吗？稍微撤一下啊。这破机头这车不用太担心它，不用太担心啊，因为没有队友支援的情况下，他也是虚张声势啊，过来就驱逐一下我们，也就到头了。你指着他过来抓我们，那是扯淡啊，他还要送。你说你招谁不好？你招海里跑啊，直线跑找房子，先消点找房子，急眼了啊，真的是急眼了。心态崩了，兄弟啊！心态还行啊。我感觉本来是驱逐一下没着人，他应该是想转场溜了啊。这甩这2发之后啊，哎，这个玩家的打法跟他们家的4号是一样的，都是梗，你知道吗？我看一眼这个效率值多少啊？800，4号800多啊。这2个玩家就是我跟你说，你不能说他不会玩，不能说他没有意识，会玩也有意识，但是容易冲动，你知道吧？就他效率值为什么打不上去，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冲动啊！你一冲动，你不冷静，完了就开始送了。前面的思考去补这个窟窿，去支援这个位置都行啊，但是在环境比较安全的情况下，反而就不行了，你知道吗？就蹲不住了啊！又是 T56啊，这回草丛比较厚了，应该不会亮啊，2发甩出去。然后还有就是暴风的穿身也不是特别好，他该穿的时候他就能穿，你拉到侧翼真的能打得穿的时候，你就不用考虑这些东西，就能穿，该穿就能穿。你不穿的时候瞄半天你也穿不了，那炮控不好啊。前头有掩体还是怎样？你救不了了，一个100，卡了个房子啊，看能不能把狮子收走，再倒一倒啊，补一下。没戏了，溜了。还要回家去做个眼吗？还是去支援一下这个敌人重坦线？这边的话，对面会磨磨唧唧摸很半天才能摸过来啊。哦，有一个 CS53，他应该是想收掉这个残血。53的走位有点危险啊，有可能要点亮我们。稍微怂一手，有弹了，要不要停车开？但是没有办法保证2发2穿啊。稍微找一个安全点的位置，留一血瓶，哎呦，好难受啊！我们这个车还脆，还不敢跟他撞啊，因为一旦亮点的时候，这事儿还麻烦了。53也还在追我们，因为是暴风只有2发，
对吧？所以说死追到底。我操，坏了，斯柯达跟过来了啊！不过我们中间好了。哎，你其实应该先把53跑了算了，也没毛病啊。他好的不是在于炮控，不是在于穿身，而是在于他的爆发2发的这个伤害很高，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就是说他的这个短装填也比较合理，有时候这输出能力很强啊。但问题是你能不能驾驭得了他的炮控，能不能对他的这个穿身有理解？他的穿身其实也是够用，但是需要拉到侧翼，就不能你去打他的正面有装甲的那些车，你这个炮就是垃圾了。你需要迂回到侧翼，需要有一个合理的场内，这种东西就是需要真的就是吃你的，你懂吗？他有他的优势的地方，但是也需要你用你的战力去弥补他的这个弱点。哎呦，哥，你这2发，我靠，就他妈在脸上，你这2发打水了，你看这个炮控啊，烂透了啊！感谢各位收看啊，我们下期再见，拜拜的您嘞啊！